苏慧乔、宋仲基婚后首曝合照，乔妹只发老公照片，一脸宠溺，好甜蜜。宋仲基、宋慧乔婚礼刚过，去欧洲度蜜月了。今天宋慧乔就发文写道：真心感谢大家用理解、关心及爱来祝福我们，并泡上了一张与老公宋仲基的合影。粉丝们都表示这只是秀爱的开始，这才刚开始，小小宋、小小乔就要出生了，才是真正的太阳的后裔，嫁给爱情的楷模，嫁给爱情的女人，感觉好不真实，像看电视剧一样。我的柳时镇和姜母烟要长长久久啊，颜值太高了，永远祝福最爱的双宋 CP 新婚快乐呀，无理宋宋 CP 超级甜，艾玛老公这个词好甜呢，小宋娶了亚洲女神，那傲娇样啊，可以说是超级无敌宇宙般的般配以及无敌甜了。